面目大叫面目客栈，侬客栈配面话，面话谁客栈，面话谁客栈。台面我管你也到，台面我管你也到，杀人的一个，上面带头。他们就来找比拉，他们来找比拉，走，行令已告走呢，走，行令也告走咯。台面我管呢也到，正面带头比拉，带头比拉走，行令也告走咯。歹面就杀人，打就杀人那群的一头，转面带头来求这个比拉，求比拉走，行令也告走咯，也告就是方言，就是经常的意思，也告，再来个它雷点风。也告预告，台面我管的也到，转面带头比拉走，行令也告走咯。也告是方言，再来个它瑶族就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瑶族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。